名创优品店员都劝你不要买这些东西，全都是我用亲身血泪史给你们踩过的雷。咱就是说一整个漏住。这个干发喷雾一开始效果确实不错，但是半天过完比你3天不洗头还油。别问我怎么知道的，你要是想买桃花，你就买它，它是美妆蛋，那么多便宜好用的牌子你不买，非得买它，你是图它吃粉能力强，还是图它硬的连热水都泡不开？反正我的大牌粉底液啊，80%都被它吸进去了。这个口喷我之前约会的时候特意买了一支，想着搞点小心机嘛，万一发生点啥呢？结果喷在嘴里是苦的，这哪里是蜜桃，这简直就是馊桃好吗？连峨眉上的猴子都不吃。还有这个耳机，包装看着挺洋气的，买它就像买盲盒，用了2天直接没声了，还要15块钱一副，去买杯奶茶喝，它不香吗？这些睫毛膏、眼线笔、唇油都很一般，想把自己变村姑，那你就买它。哎，你在干嘛？真的社死被发现了，还不关注我？下期告诉你们我下辈子都想回购的名创优品红榜好物。